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一个视频。然后这选将的话，正常应该选五果吧。然后这主角这么摆将，他可能是想要防一下创新吧，可能。但是我觉得貂蝉的出场概率应该会比孙尚香要高一点，而且说实在话，如果你孙尚香被穿了，那你留一个周泰能熬到单挑又怎么样，是不是？所以基于这两个原因，我觉得还是这个一定好，就是女主男副好。乐不思蜀，那你砍我，我砍你是正常的，是不是？顺一下。哎，这哥们居然不抢装备，我以为他这个斧子下去，这个四号位的装备就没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出一个真机，出一个邓艾，那看了一下，又把热住，就反正我九杀你了，那么就把你打到死，应该是这么一个意思。哎，出来了，貂蝉，我们有。如果正常是我，我可能要续报一下这个一代了。没想到运气很好，众将死战，过到了两个装备，那对我们湘江来说真的是美滋滋，是不是？刘德良田在，哎，红桃哥，何愁不破敌？何惧小前尘往事，大仗我在，何惧小也有点小欧气，开两个南蛮，但队友好像不怎么配合。邓艾副将不是卖血的，就他开两个南蛮，然后真姬没有配合，这个邓艾配合了一下。能不能杀死？哎，角哥，那哎可以，哎开再开个桃园，其实你看多少根回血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。五个人回血，魏国回了两滴血，也就是说其实相对而言魏国其实是亏的。好，夏侯渊被穿了，其实对这邓艾来说问题不是特别大。有何太后的样子啊，因为他出牌阶段有这么一个独条，谁站到先机谁就胜了他。那不怂的一个闪没了，那么第二下肯定就没了。天下大事唯我所控，换一个桃子，他可能这么想的。太子打了半天不出来，他有一滴血是被这个张日穿的时候体力流失的，但有一滴血是被决斗的，是这样子。然后正常来说他血线这么低，应该用这个珠帘回一下血，多存点牌，从理论上来说肯定是更好一点，是不是？而且别人他队友都是三血，借刀杀人，那我们要怎么打？我们量肯定是要量的。这里我觉得主视角打的比较激进哦，这个加一码和这个不是和这个，就反正加一码我是不会顶的。玩这种香香哦，不能主动脱衣服的一些香香，你就是尽量顶装备，除非必要的时候需要爆发的时候你才用，就是脱装备，是不是？你装备顶了之后，你这个东西我是不自信的哦。爱兵如子，主角为什么去打这个张任，我猜测一下这个原因。第一个他被穿，第二个群雄有毒菜，然后他是想把这个就是何太后弄死之后，然后这个就变成了我们和群雄属于一个盟军嘛，然后魏国有个人出来吃菜，可能是这么想的。然后魏国状态来说的话，邓艾被穿了，这个甄姬逃避状态不好，但事实上哦，我觉得这个是属于一个迷惑吧。你想他明摆着是有个珠帘的，说击鼓于
那说回血，他就是回两滴血，然后稍微运气好一点，可能就三血了。那三血中间草逼又不好打，就死吧。君不知臣，臣不知君。那主角一个桃子，不知道他怎么想的。其实我觉得可以留下桃子，因为你有战妈嘛。留桃子的话，主动传在你这里。他还是不回血，其实他可以多，我说了可以回一下血，然后多停点牌嘛，是不是？我们是有遮太的，我们是不怕的。然后现在这个时候你遮太就不好亮，而且本身来说你不亮的话，你残将又招打，你本身是香香，然后又残一个将，那你又招打，然后残一个遮太嘛，神装的，然后也招打，反正都挺招打的。天下大事唯我所控，各种弱。哎，连我们，其实这个逃避就是想坑我们吧？他觉得我们太猥琐了，然后主将也没亮，反正就各种想坑我们的意思啊。不是有黑桃的吗？我记得是有黑桃的。看、有黑桃的吗？天下大事，这有明的有白银狮子啊，他有个珠帘。然后先发动这个技能，然后再发动这个。那我们菜肯定是不会吃的。那这个局面，如果说他们稍微那个一点的话，就会成就是什么一个局面，就是说离点也会打你，就是很尴尬的一个局面。可能你要一打三了，然后你还被翻面了，就这么一个意思。众将死战，非我之功。火杀，闪，冰凉寸断。像离点的他最好的一个就是留着蔡文姬，然后把这个貂蝉做掉，然后跟我们进三人局，然后反正蔡文姬嘛，就是进决赛嘛，肯定是可以进决赛的。带兵如此，胜乃可全。他肯定如果想赢的话，肯定是这么一个思路。李典冲动了，真的冲动了，可能着急了吧。也什么叫着急，就是说打得比较烦了，所以他选择吃菜进鏖战，进单挑。那我们留个九，九不留的话，那你其实刚才可以九杀嘛。不过我也经常犯这种错误，主角这些我觉得打得有问题的。你这里肯定是猜减一码，然后顺他的一个武器啊，因为他副将未知嘛。然后从马后炮的角度来看，好像他又来了一个装备。然后这边还是，我觉得还是应该先过牌，然后再开一些锦囊，应该这个牌是应该是对的。但是刚才他又就是先开一代牢，然后再顶装备。这里主角这个拿牌还是我觉得还是有点问题啊，你就拿以逸待劳呗，因为你以逸待劳给别人，他就可以多过牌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对你而言，你开个以逸待劳，你是过四张牌的，你肯定是比这个顶装备要赚的。然后你这里跟他对爆的话，仗着你自己是双将，他是单将，你要运气不好一点，三四个串的话，你肯定输了。是不是？这里你肯定不敢给自己奋击的。我们是双将，他是单将，然后我们起始的时候装备都是满的，那满装备对这个香香而言，那肯定是非常非常优势，是不是？如果这李典不是这么冲动的话，他可能如果靠着李典下午蹲来打我们，他的锅牌量的话，还真有可能打赢我们。看我的厉
啊，对，你先过牌，你先过完牌之后，那他这里肯定是必死的。打的总体来说还是有一些瑕疵的啊、哦。然后我喜欢的视频可以给我点一个关注，最后就谢谢大家。